一、二、三，梦里缠绵，我的心思又为谁？漫天飘落红尘相思泪。今生无缘，夜夜梦中地徘徊，爱你的心肝永远袂后悔。今生只为你背负爱的原罪，只盼你温柔地拭去我的泪。我爱你的心，只有你来做伙，今生只为你爱一回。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呢，是陈随意和唐丽演唱的这首歌曲《今生只为你》，今生只为你，这是豪记唱片公司呢的主打的歌曲，作词作曲是石国人老师。这是一首降一调4拍子的歌曲就是1小节5 4拍了也速度呢是72，就是1分钟有72拍了这是它的速度。来，我们来看第1小节第1小节呢只有1拍，哆哆西啦，哆西哆西啦，哆瑞咪哆西哆西啦，这个前面这个哆有半拍，西哆西呢是一个3连音，也是半拍，哆西哆西啦，哆瑞咪，再一次，哆西哆西啦，哆瑞咪。唐丽小姐呢，她用国语来演唱，请唱国语。梦里缠绵，绵有一个转音 re 在这里，请要带进来。梦里缠绵，拉哆瑞瑞瑞咪瑞哆拉，拉哆瑞瑞瑞咪瑞哆拉。我的心思又为谁？谁也是有个转音嗦在这里。我的心思又为谁？那是哆哆啦瑞瑞咪瑞瑞哆咪2 3，漫天它有一个转音，但是它是在后面。啦哆哆啦瑞瑞咪瑞瑞哆咪2 3，我们从这里就看得出来，转音有的在前面，比如说这个谁嗦啦，这个慢呢拉西在后面。来，我们来唱漫天呢，漫天飘落红尘相思泪2 3，漫天飘落红尘相思泪2 3，慢是后半拍要前半拍要休息。漫天飘落红尘相思泪。这前面这一段呢，就是唐丽小姐用国语来唱。接下来陈随意先生开口了他唱的是台语Re mi so so la so mi la do re mi re do la Re mi so so la so mi la do re mi re do la 今生无缘，今生今只有半拍，今生无缘，这个 re 请要带进来这个转音呢，我们在唱歌谱的时候不用唱，可是唱歌词今生无缘要把 re 带进来。今生无缘，休息半拍来。啦哆瑞咪瑞哆啦，夜夜梦中地徘徊，夜夜梦中地徘徊，今生无缘，夜夜梦中地徘徊。瑞哆瑞咪啦，嗦咪瑞咪2 3 4。re do re mi la so mi re mi 2 3 4，爱你的心肝永远无后悔。会也是有转音，so mi 会请要带进来。
爱你的心我永远不会后悔。2、3、4，re re re mi re do re do re so mi do re do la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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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re do re mi re do re do la， 今生只为你背哆瑞，这个哆呢是多的哈，很抱歉，哆瑞咪瑞哆瑞哆啦，爱的原罪，这个哆啦罪，好，这个转音要带进来，今生只为你，背负刚刚说过了，这个是我打错的哈，这个是不要的。今生只为你背负爱的原罪，再一次，今生只为你背负爱的原罪。啦哆哆哆哆哆瑞瑞瑞哆哆咪2、3。啦哆哆哆哆哆瑞瑞瑞哆哆咪2、3，只盼你温柔的拭去我的泪。2、3，只盼你温柔的拭去我的泪。2、3，接下来呢？刚刚这个是唐丽，接下来又换陈水玉了。咪嗦嗦啦嗦咪咪，re do re mi re mi re do la， 咪嗦嗦啦嗦咪咪，re do re mi re mi re do la， 我爱你的心，只要有你来做伙，会呢哈，这个火来做火啊，这个火呢有一个哆啦啊，这个转音要带进来哈。我爱你的心，你的心，心要闭口，你跟 a 都有2个音。我爱你的心，只要有你来做伙。为什么这里要一下？这个要停半拍，零有没有要休息半拍？我爱你的心，只要有你来做伙。接下来这一句是2个人合唱的哦。拉西哆哆瑞哆西西拉嗦拉2、3、4，再来一次来，拉西哆哆瑞哆西西拉嗦拉2、3、4，今生只为你爱一回，今生只为你爱一回。2、3、4，陈水义先生呢合唱的地方，他是唱台语哈，今生只为你爱一回。好，唐丽小姐呢唱的是国语，今生只为你爱一回。所以这一句呢，虽然2个人合唱呢，不过各唱各调哈，男生唱台语，女生请唱国语。今生只为你爱一回。我们刚刚唱到这里呢，主歌就唱完了。接下来呢是副歌，副歌要从第4拍后半拍再下拍哦。1、2、3，咪哆哆西啦西，嗦啦西西瑞哆西啦。这个地方呢，咪哆哆西啦西比较高啊。那个这是男调啊，男生要唱的地方，所以呢会比较高。那女同学在练唱的地方呢，因为女同学也会唱，对不对？如果你唱到这个地方觉得实在太高了，那怎么办呢？来，给你说一个讨价包，就是我们就降8度来唱。比如说男生唱咪哆哆西啦西，嗦啦西西瑞哆西啦。我们女生呢降8度来，为你上过心，孤单梦过又一年。是不是有较好唱对哦？还有呢男生一唱的是台语哦。为你上过心，孤单梦过又一年。re re mi re do so la so do so mi mi 2、3，
男生只有前面这一句比较高啊，后面这一句呢就低了哈。所以女同学如果前面这一句你要降8度，后面就很低了哈。来，比如说我来唱，我们先把谱再唱一遍来。瑞瑞咪瑞哆嗦啦嗦哆嗦咪咪2 3，来，我们低8度唱唱看呢。为你上过心，孤单放过又一年，不甘离开有你的基地2 3，就比较低了，有没有哈？来，好吧，来，我们全部按照男生的调调来唱呢。为你上过心，孤单放过又一年，不甘离开有你的基地2 3。啦瑞瑞咪瑞哆啦，哆瑞咪咪嗦嗦啦嗦咪，啦瑞瑞咪瑞哆啦，哆瑞咪咪嗦嗦啦嗦咪嗦咪。也许在梦里找回前世的相遇，也许在梦里找回前世的相遇。瑞咪瑞哆啦嗦啦嗦嗦啦嗦咪2 3。瑞咪瑞哆啦嗦啦嗦嗦啦嗦咪2 3。来，我们继续唱唐丽唱的后面这一句。我们的爱伤得太彻底2 3。我们的爱伤得太彻底2 3。来，我们从副歌这里来，男生这里来。为你上过心，孤单放过又一年，不甘离开有你的基地。也许在梦里找回前世的相遇，我们的爱伤得太彻底。咪哆哆西啦西。接下来呢，这一页就唱完了，我们要换一页，我们把这一句先唱完了。咪哆哆西啦西，为情有一个转音要带进来，咪啦哆啦哆，为情破开的心，为情破开的心，嗦啦，来换一页。嗦啦西西瑞哆西啦，嗦啦西西瑞哆西啦。哎呀，我已经忘了前面那2个字什么，英万来。为情破开的心，永远有你的名字。搁一摆，永远有你的名字。瑞咪瑞哆啦嗦啦嗦哆瑞哆瑞瑞咪。后面这一句呢，接的是唐丽啊，来，瑞咪瑞哆啦嗦啦嗦哆瑞哆瑞瑞咪。我们的爱残留在梦里，我们的爱残留在梦里。来，唐丽又来了，啦哆瑞瑞瑞哆瑞瑞哆瑞瑞哆啦，啦哆瑞瑞瑞哆瑞瑞哆啦。这个拉呢只有前半拍，后半拍哆瑞是陈随意先生的哈但是呢，因为为了要接所以我们把谱全部都唱完了，男生女生都唱完。来，还有请注意这个拉哆呢的前面要休息半拍。啦哆瑞瑞瑞哆瑞瑞哆啦，哆瑞咪嗦咪咪嗦啦。再一次，啦哆瑞瑞瑞哆瑞瑞哆啦，哆瑞咪嗦咪咪嗦啦。同学有听到我在这里换气吗？那是因为女生只唱到这边，后面是陈随意先生要唱的所以请尽管换气来。
有奈今生相聚又别离，不管梦中来离开。有男有女，对不对？男生唱的是台语，女生请唱国语。有奈今生相聚又别离，无奈不管梦中来离开。好，接下去这一句呢，我的痴心用一生眼泪还给你，也是合唱。大家还记得吗？前面的那一句合唱是什么？今生只为你爱一回。男生唱台语，女生唱国语，有没有？不过后面的这一句就没有。我的痴心用一生眼泪还给你，这一句呢，两位都用国语来唱。好，来。那哆瑞瑞哆瑞瑞咪嗦嗦咪啦，那哆瑞瑞哆瑞瑞咪嗦嗦咪啦，我的痴心用一生眼泪还给你，我的痴心用一生眼泪还给你。我们唱到这边呢，第一遍就唱完了。接下来间奏3小节然后又继续1、2、3，又看到一个梦然后要反复，这是什么？这是告诉我们呢，要反复从这最前面呢，主歌的最前面来反复所以第一遍从头唱到尾，接着间奏3小节之后呢，1、2、3。梦里缠绵，我的心思又为谁？漫天飘落红尘相思泪。接下去我们继续唱接下去就是陈随意了今生无缘，夜夜梦中地徘徊，爱你的心我永远无后悔，今生只为你背负爱的原罪，只盼你温柔地拭去我的泪。我爱你的心，只要有你来作伙，今生只为你爱一回。1、2、3，为你上过心，孤单梦过又一年，不甘离开有你的基地。2、3。也许在梦里找回前世的相遇，我们的爱伤得太彻底，为将破开的心永远有你的名里，我们的爱残留在梦里。无奈今生相聚又别离，不管梦中来离开，我的痴心用一生眼泪还给你。这个第1、第2唱到这边之后呢这个就结束了这个你看所以呢这个一首歌呢全曲演唱2遍就是第2遍呢，无奈今生相聚又别离，不管梦中来离开，我的痴心用一生眼泪还给你。2、3、4，看到这个英文符号 FINE 结束的意思所以这首歌2遍半唱到这里就结束了。这就是今天呢介绍给大家的今生只为你，这是陈随意和漂亮的姑娘唐丽小姐演唱的歌曲，您还喜欢吗？欢迎到 YouTube 岳云爱唱歌频道来给岳云老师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帮忙分享，让大家一起来唱好听的歌曲。今天这首今生只为你，今生只为你，都给大家介绍到这，我们下次再见，拜拜。